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在国外买到了很多漂亮的小猫咪，比如巨蛋、李逵、浅浅、皮皮、芬迪、小白白、钱多多。但是俗话说得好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呀？今天就带大家看一下我在国外买猫的翻车案例。这只猫啊叫憨憨，买回来的时候呢，确实脸板周正，毛发蓬松，体型也很不错。但是无论何时，无论何地，它都是一副受尽了委屈的样子。直到发照片给我的医生朋友，他跟我说，你这个猫眼皮下垂了，需要做拉皮手术的。猫咪也有眼皮提拉，于是我决定带憨憨去做眼皮提拉。